是美国东北部地区是拄着威力增强的冰风暴，已经有5000多班的航班取消，也阁有所在出现大停电，已经有5个州进入紧急状态。这场东北风暴日到伫个波士顿地区带来61公分的积雪，纽约市部分的地区的积雪嘛已经有30公分高。沿海地区的阵风风速上强有到时速96至120公里，等于是疾风等级的威力。东北部自2018年以来头一次发布暴风雪警告，出入纽约、波士顿、甲费城等等大都市的航班是全部拢取消。美国各地嘛取消往回波士顿甲华府之间业务坐高速铁道列车。气象单位表示，日到暗时了后，冰风暴的威力会进入上强的阶段。纽约、纽泽西、马里兰、罗德岛甲维吉尼亚5个州的州长宣布进入紧急状态，呼吁民众为着家己的安全，千万都唔通出门。若是高不离中，一定爱出门，都爱会记哩扎当季的救生包。We are experiencing snowfall between 1 and 3 inches an hour, totally between 18 and 24 inches by the time this is all said and done. And as I mentioned yesterday, this is one of the top snowfalls in a 24-hour period in the history of the state of Rhode Island at this point in time.为国家气象局发布的卫星温度，会当看到美国中大西洋海岸和暴风系统规个大条嘞，出现温带气旋向上增强的炸弹气旋的现象，也就是冷空气甲较温暖的海洋空气同作伙，地势气压快速降低。气象单位警告，暴风雪的地势能见度降低，树啊去予吹倒去，甲电力设施得歹去，也若较低地区可能会做大水的灾情。就连南边较温暖的佛罗里达州，也会出现最近这几年来上重的寒流，可能会地输树啊顶的土顶，因为温度上低，进入休眠的状态，全落落地骹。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。